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每礼拜探讨一个有意思的国际话题。进入第5年的俄乌战争，最近出现新发展。俄罗斯明明是产油国家，国内却出现油不够用的状况，包括首都莫斯科在内，各地加油站都大排长龙，让民众抱怨连连。还有人说，难道现在是回到苏联时代了吗？那这一场数十年来最严重的能源危机，是因为乌克兰频频发动无人机攻势，深入打击俄国的产油设施，造成燃料供应困难。那问题来了，这样的压力有没有可能逼俄国退让，走向停战呢？这一题就来看看俄国能源危机是战争的转捩点吗？俄国首都莫斯科的一处加油站，20-30辆汽车排成长长的队伍等待加油，驾驶人都一脸无奈，还有人忍不住下车伸展筋骨。那民众表示，不管去哪一间加油站都要排队，而且每次加油还不得超过20公升，根本加不满，所以很快就得再回来排队加油。Но я думаю, что ситуация не очень хорошая. По телевизору одно говорят, на самом деле все другое. Народу полно, бензин, не знаю, народ везде стоит. 那首都莫斯科都排成这样了，偏远地区的汽油荒更是严重。西伯利亚地区的大城伊尔库茨克加油站外出现2-3公里的车龙，有人一排就是12小时，甚至等到过夜。12 часов стоит. 12 часов. Короче, 5 часов. Власть не информирует людей. Нет, не решает вопрос с бензином, а ставит биотуалеты, как будто бы смирившись с проблемой. 那为了抢油，有民众在加油站大打出手，还有人说把车停在路边之后，油管竟然被人破坏，偷抽走20公升汽油，简直像回到物资匮乏的苏联时代。Оставлять машину на улице стало небезопасно, понимаете? Я вот сейчас иду с автосервиса, загнала туда машину, и в автосервисе все мужики охренели, что такое возможно. 90-е какие-то вернулись у нас или что? Мне просто отрезали патрубок и слили бензин 20 с лишним литров. 这场燃料危机在进入夏天以来越来越严重，因为乌克兰中长程无人机不断深入俄国境内，打击炼油厂等等设施。据估计，俄国炼油厂今年全年至少被攻击194次，包括首都莫斯科附近唯一的炼油厂，以及远在西伯利亚的俄国最大炼油厂。事实上，俄国前10大炼油厂当中，只有2座没有被空袭。俄国的炼油产能，也就是将原油精炼成汽油和柴油等产品的能力，萎缩了40%，来到近21年来的低点。媒体分析，由于对乌克兰的军事行动依然在持续，军用燃料顺位排在第一优先，前线部队不会缺油，但一般开车的用路人、中小企业还有农夫就成了被牺牲的受害者，面临没油可用的窘境。尤其是农产品收成季即将来临，对柴油的需求也正在上涨。那燃料危机蔓延全国，俄国总统普廷出面表示，产油设施确实遭到乌克兰攻击，但受损情形并不严重，不会有太大冲击。Как я уже сказал, ущерб есть, но все поврежденные объекты довольно быстро восстанавливаются, и возникающие проблемы критического характера не носят. Все у нас работает стабильно и с большим запасом прочности. 话虽如此，俄国已经采取各种措施来应对。一方面冻结汽油涨价，限定每辆车的加油量；另一方面，从印度、哈萨克、白罗斯等相对友好国家进口汽油，同时还先后禁止汽油、发动机燃料以及柴油的出口，宁可牺牲经济收入，也要把油料留给国内市场使用。Все эти террористические вылазки никак не влияют на ситуацию на фронте. Вот это принципиальная вещь. Все удары. 那乌克兰之所以打击俄国产油设施，就是为了对俄国经济施压，让一般民众也感受战争的代价。希望普廷政府会被迫回到谈判桌，好好协商双方都能接受的停战协议。独立机构的民调显示，普廷的支持率在6月份下滑到74%左右，是2022年全面开战以来的最低点。同时，认同国家施政方向正确的民众在6月份只有52%，相较于5月份的61%，下滑了不少。
但这场危机足以让普亭收手吗？专家认为，普亭还没有到失去支持的地步，而且态度恐怕只会更加强硬。卡内基俄罗斯欧亚中心的学者表示，俄国经济确实面临一些风险，但是对普亭来说，如果被迫接受很差的停战条件，那自己的政治生涯将会结束，也等于替俄国留下永远的污点。所以不论危机再怎么恶化，普亭都不会妥协。那普亭似乎也用行动来表态。7月5号，就在北约召开峰会之前，俄国针对乌克兰首都基辅发起开战以来最大规模空袭，一夜之间发射了68枚个性飞弹，以及出动351架无人机，造成基础设施和民宅毁损，至少22人死亡，数十人受伤。І тут життя не дають. Вони були в коридорі, я теж жах. літаю сюди. Це жах. Будьте вони прокляті, отак я скажу. Це Путін і всі от це, їхня шобла. 俄乌战争进入第5年，本质上已经变成一场消耗战。俄国的能源危机确实对经济民生造成打击，但反观乌克兰这一边也不是一帆风顺。最近的大规模空袭，官方表示，由于爱国者防空系统的飞弹短缺，因此完全无法拦截俄国的弹道飞弹，点出防空能力不足的困境。另一方面，乌克兰也需要西方各国持续支援，才有足够的经济资源继续作战。国际货币基金组织在2025年底评估，乌克兰在2026到2029年间还需要外国提供1365亿美元资金，才能补上庞大的财政缺口。在美国川普政府上台停止对乌克兰援助之后，欧盟扮演更积极的角色，在今年4月通过900亿欧元，约莫上千亿美元的对乌克兰贷款案。那北约在7月初刚结束的峰会也决定对乌克兰提供连续2年每年700亿欧元的补助，涵盖武器设备、人员训练以及资金援助。会中，美国总统川普也透露将会授权乌克兰在本地生产爱国者飞弹。But one of the things I think we're going to be talking about today, a little birdie told me this, about the fact that we'll give them the right to make Patriots. We'll show them how to do it. It's very complex, actually. That's pretty cool, right? This way you can't complain that we're not giving them enough. I say, make them yourself. 爱国者飞弹系统是全球顶尖的地对空飞弹防御系统，可以用来拦截弹道飞弹、巡弋飞弹、先进战机等等。但美国每年的产量不到700枚，而且随着俄乌战争以及最近的伊朗战争爆发，库存数量面临短缺，因此乌克兰一直以来都希望能获得本地生产的授权。那这一次，川普松口答应，算是乌克兰一大外交胜利。不过，军事专家也分析，从德国和日本获得授权在本地制造爱国者飞弹的经验来看，开设产线需要至少1-2年时间，何况工厂还可能成为俄国攻击的目标，恐怕短期内无法解决乌克兰飞弹短缺的问题。学者认为，近期乌克兰无人机虽然在战场上取得很大成果，但普亭也用行动证明乌克兰防空能力有限，依然能对各大城市进行有效打击。另外，俄国长期针对能源设施的攻击，早已造成乌克兰的电力供应严重不稳。今年俄国如果再加强攻势，甚至可能让基辅等各大城市难以度过寒冷的冬天，打击民心士气。在双方都相信自己胜算比较大的情况下，俄乌战争短期内恐怕还不会停战。回到风吹，我们下回见。说到乌克兰爱国者飞弹短缺其实跟台湾也是有关系的。台湾跟乌克兰一样有使用美国的爱国者飞弹防空系统。那除了之前采购过爱国者3型飞弹，然后目前正在陆续交付之外，今年还计划向美国提出增购一个营规模的爱国者3型增程型飞弹，还有配套的新式雷达以及整合防空与防御指挥系统。但就像前面说的啦，受到伊朗战争影响，美国在中东的基地还有其他盟国，例如沙特阿拉伯、巴林、卡达、阿拉伯联合大公国，为了拦截伊朗和其他武装组织的飞弹和无人机，也都消耗了不少爱国者飞弹的库存所以也都有采购爱国者飞弹系统的需求。可是呢，
军武采购不是先抢先赢啦，美国通常会按照战略优先顺序来供应。那相较于正在冲突中的中东和乌克兰战场，台湾的顺位恐怕是比较后面。美国很可能呢会先把产能拨给中东战区，或者是填补自身的库存。那台湾的采购案就有可能被延后。那国防部官员是说，之前美国政府曾经下令保障乌克兰和台湾的防空拦截弹供应，但会不会因为现在战场上的紧急需求，所以没办法做到，就需要台美军事交流管道持续沟通和追踪了。换句话说，台湾跟乌克兰呢都在竞争有限的飞弹产能。好，如果你对今天的影片有任何想法，想听看我们的意见，请用还会跟你说这个 hashtag 来留言，我们就会挑一则来回应哦。如果你愿意支持我们继续做国际时事分析影片，欢迎加入频道会员，每个月可以在社群贴文提问，我们会拍专门的影片来回应。如果你刚好要上虾皮购物购买任何东西，也可以点击画面上的连结购买，对我们的频道也有很大的帮助哦。